OK，过来修空调，他说是个新空调，他说是个新空调，具体新多少年他也没告诉我。然后呢，他让我直接，这是个出租房，他让我跟那个租客联系，我跟租客联系，租客说，no air blowout，内机可能有问题，内机可能有问题。然后呢，我们看一下是什么问题。这是一个新机器哦，出来了 ，Hello。OK， 我们看一下是什么问题。然后呢，这个不是一个新的，不是一个，不过也挺新的。然后呢，我刚才用这个检测了一下，然后呢，我检测这儿逼频，然后呢，我就喷这个，一喷这个有很小很小的漏，但是呢，我这样稍微一动 ，Yeah, I see it's a very small leaking, but when I push this a little bit, so I try to see where the leak from, and then Right. yeah, they see it's a leak very badly. I see it. Yeah, It's bubbling up. yeah, you see, Yeah. yeah, it's leaking free. Wow, that's bad, that's bad. Bad. Yeah, let me call to see if they still under warranty. So is it 10-year warranty? You're not sure. I don't know. Okay, I will call. I will call local office. Okay. 刚才给那个当地那个打电话，然后呢，我问了他一下，他说那个没有warranty了。然后呢，这个是那个什么，2年之前就没有了。他说当时安装的时候，那个人告诉他有10年warranty，但是他说已经没有了。大家千万不要买这个牌子，叫 Armstrong Air， 不是千万不要买，买时候要考虑。你看，然后呢，那我问了一下，这个3吨的里边不是靠就900多块钱，哇，将近1000块钱。这样的话，别的话，一个整个内机像3吨的，也就是900多块钱，哇。然后呢，你看他让我房东让我看一下能不能焊上，然后呢，我刚才把这个掰掉，把那个不是掰掉了，把那个剥掉了，我看到底具体哪一个？看，是从这一个，从这一个漏得非常厉害。然后呢，我看我得试着焊一下。我可以คู着我可以freezer上，有时候会见到这儿有漏的，不好焊，不好焊。这个是 brass 和 copper， 然后呢，我得用另外一个，它放太少了，看到没有？这个有可能是断了，然后呢，我现在给它 fix， 把这个都取下来之后给它 fix， 就这一个。我把这边把这个 rubber 给它去掉了，因为等会儿一烧的时候肯定会特别难闻。你看，我仔细看了一下，有2个。你看，等一下，哇，这是质量问题，看质量问题，看这儿，这质量问题，看到没有？这2个，哇，这明显特别薄，现在呢，我要clean一下之后，然后给它焊一下试一下，不一定能焊上。尽量的在它原位置，因为等会儿你也要搬回去。我把这个 piston 给它去掉，然后呢，现在我去拿个东西稍微clean一下之后，用45%的给它焊一下试一下。哦 ，sucks。好，我用45%的，用这个蓝的银条，然后我把它一圈，oops， 弄那个什么的，弄那个，哇，怎么闪那么厉害？弄那个，我都给它粘上了，都给它焊上了。希望我等会儿我去用压力升起来试一下。你看，刚才仔细看了一下，这2个焊上了，
然后呢，但是这儿一个，是的，看，这一个，哦，看不清楚，看，哇，得重新焊，还得焊这儿得焊一个，哇，这在里面，还得把它搬出来看，这2个焊的可以，啊，这儿，重新焊，然后看。希望这一次，然后这边有细的，也有细的，就是那个下面那个腰都很细了，接触的地方，希望能坚持一段时间。你看这个油，这从这个地方漏，然后风往这走，不漏 motor， 然后往那走，然后呢油，这是压缩机的润滑油。OK， 我们现在把它放回去，拧回去之后呢，然后我打上氮气来试一下，你看给它烧的颜色都不对了，不是颜色，这个因为它是那个 flux 颜色。OK， 给它放回去了。你知道刚才放进去我放了半天，你知道为啥吗？因为我当时焊接的时候，那个蓝色的不是有 flux 吗 ？flux， 然后它在那个 thread 那儿。然后呢，我去掉了，但是放那个泰芙蓉润的时候，怎么都放不进去。结果，因为我不想把它搬过来看，就刚才记得要搬过来看，一看那个都是 flux， 所以呢，我就给它换了一个新的润，然后呢，把那个 flux 都去掉，因为那个里面这个放这个泰芙蓉润的那个地方都是那个 flux， 所以呢，我用刀子看，要把它刮掉。刮掉之后，然后呢，我刚才去外面，现在外面下雨，然后呢，充了206的氮气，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哦，看现在变成205.9了，但是呢，应该是那个什么，因为外面下雨，我弄上之后就赶快过了。现在的话，我们再来喷一下，因为这边是低压，一过了那个 piston 之后，这边就是低压了 ，OK， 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产品质量问题，因为那个地方都特别细了，都特别细。然后呢，希望没有漏啊。shoot， 真是不行啊！妈了个巴子的！你看，另外一个地方有漏，看我把这个焊了，你看，第3个地方有漏。真是他妈的！另外一个地方漏，看里面那个 ，look， 看那，里面也漏，哇，放大一点看里面一个在漏，哇，白浪费我200个 PSI 机的氮气，里面看我这3个都焊好了，你看，因为当时焊的时候。Wow, no. There's another one. Come on, man. Yeah, wow, come on, man. Come on. Oh, that sucks. That sucks. Is that the one you were talking about? No, these 3 we saw already fixed. Then there's another 3, there's one of them is leaking. Wow. So it means I have to pull all the way out. 我这次我要把它全部搬出来，然后再焊这边，That sucks. No. 是个很小的漏了，已经很小了，但是呢漏。我刚仔细看了一下，是从里面，是从这根管子里面的里面漏，是从它的里面。这质量太鸡巴差了，太差了。哇！竟然搞这种事情！妈的！我把整个拉出来了，拉出来之后，把所有的都焊了。他这再不行的话，那就不行了。OK， 我所有的都焊了，所有都焊了。我的氮气没那么多了，你看，我现在全部放开。它现在才201
210多，关上，不能动，才147，再放，可没有了。氮气焊接的时候用的特别少，就是那个什么的时候，头灯还亮，就是那个这什么，就侧漏的时候，侧漏的时候是用的最多的。怎么不动了？230多吗？因为下雨。哦，221，我们再上去再测一次去，再测一次去。哇，这儿倒是没有降。然后呢，看一下，下一次拿上一炷香，先烧个香，然后再测。我们来试一下，第2次了。咦，这次 fix 了，看，这次没有了，哇，我的妈呀，非常好，非常好，没了，咦，哇，你这多浪费时间吧？然后呢，它这个板取不掉，然后这样在底下拧着焊。他原来的那个人可能给他掰过，拧的，给我刚开始打开的时候很难打开。现在可以了，没问题了。哇，这焊着一个啊，然后相当于我这焊了，你看从几点？我从大约1点钟过来的，现在多少了？3点半了，看，3点半了，2个多小时。2个多小时我都可以换一个整个了。这个铜和铜多好看。OK， 我现在给它放过去，放已经好了。先到外面来把那个氮气放掉，然后抽真空。我刚拿了把伞，因为下雨。在这儿正好有个那个插电的，我看一下有没有电线。没有的话，我要去拿我的。哦，有。好，那现在把氮气放掉。然后，你看，那个什么，其实就在这之前，我发现它特别那个啥嘛，漏特别厉害嘛。我就赶快给它锁住了，就是把这边锁住，这样的话漏的话，即使漏的话就是光漏这边的。然后呢，你那个时候做泡沫汤的话，最好不要做泡沫汤，因为它是在这边漏，你那这边一吸的话，有可能把空气给吸进去。所以呢，你看，然后呢，看，就是我把这边给它截住了。现在检测的和冲的都是和那个检测这个都是里面，就是管子和里面 ，OK。然后呢，没有了。现在我把它挪到这个上面抽。还有一点，再等一会儿。